Hello，大家好，这是开车睡前有个声音可以陪伴你的恐怖故事。那故事开始了。睡不着的夜晚才刚刚开始。我不知道该把这些故事发到哪里，所以想在这里分享一下。我做搜救人员已经好几年了，一路走来，我看到了一些我想你们会感兴趣的事情。我在寻找失踪者方面一直都有不错的成绩，大多数情况下他们只是迷了路，偏离步道，从小悬崖滑下去，结果找不到回去的路。但幸运的是，大部分人都听过那句老话，待在原地别乱动，只要没乱走，我们通常都能找到他们。不过有2个案子例外，这2件事一直困扰着我，也成了我在每次任务中全力以赴的理由。第一个是一名跟父母一起上山采野莓的小男孩，他和姐姐在一起，2人差不多同时失踪，父母只是一转眼的功夫就再也看不见他们。当他们报警后，我们立刻展开搜寻，没多久我们找到了姐姐，问她弟弟在哪里，她却平静地说被熊人带走了。她说那个熊人给了她莓果，叫她别出声。她说她只想跟她弟弟玩一会儿。她最后看到的画面是弟弟坐在那个熊人肩上，看起来很安静。我们第一个念头当然是绑架，但现场没有任何人类活动的痕迹。女孩坚持说那不是普通人，他全身长毛，像熊一样，脸很奇怪。那片山林我们搜寻了几乎1个月，这是我参与过时间最长的一次任务。但那个孩子就像从世界上被抹去一样，没有留下任何踪迹。第2个案子是一位和母亲、外公一起登山的年轻女子。根据母亲的说法，女儿为了看风景爬上了一棵树，然后就再也下来。他们在树下等了几个小时，不停喊她的名字，最后才打电话求助。我们搜索了整片区域，没有找到任何痕迹。母亲与外公都发誓从头到尾没看到她下来过。有几次我带着搜救犬单独行动时，狗会试图带我直直往上爬，不是坡，也不是岩壁，而是垂直的悬崖，那种没有任何支撑点的断崖。我们通常会在悬崖另一边或数公里外找到失踪者。我相信有合理的解释，但那感觉很奇怪。有一次特别让人心碎，一名9岁女孩从斜坡滑落，被底下枯死的树枝刺穿，这是一场完全的意外。但当我们通知她母亲时，她发出的那声哀嚎，我这辈子都忘不了。那不是哭，而是一种灵魂崩溃的声音，像是她整个人生都在那一刻碎裂。几周后，我听另一位搜救员说，那名母亲自尽了，她无法承受失去女儿的痛。某次任务中，我与另一名搜救员搭档，因为那一带出现过熊的目击报告，我们要找的是一名登山者，原本该下山，却迟迟没回家。经过艰难的攀爬，我们终于找到他。他被困在一条狭窄的裂缝里，腿骨折了。他已经被困2天，伤口严重感染。我们将他送上直升机。后来从急救员那里听说，那男人情绪完全崩溃。他一再重复，我本来都很好，直到我爬上山顶，那里有一个人。他说那个人没有任何攀登装备，穿着厚重的雪衣和滑雪裤。他走近那人，那人转过身，没有脸，整张脸是空白的。他吓坏了，慌乱中试图往下爬，结果摔进裂缝。他说那一整夜他都能听见那个无脸人在山上移动，一边发出令人发毛模糊的尖叫。那个故事让我浑身发冷，我庆幸自己没有亲耳听到那声音。我经历过最恐怖的一次是搜寻一位与登山队走散的年轻女子。我们一路追踪到深夜，狗仍能嗅出气味。最后找到她时，她蜷缩在一棵腐烂的倒木下。她没穿鞋，也没有背包，看起来像是吓坏了，身上没有外伤。我们就搀着她往基地走，但一路上她一直盯着我们身后问，那个黑眼睛的大个子为什么一直跟着我们？
我们什么都没看到，只当他是受到惊吓。但越靠近基地，他越焦虑，开始求我让他别再对他做鬼脸。走到一半，他突然停下来，转向黑暗的树林大喊：离我远一点，我不会跟你走，我也不会让他们跟你走。我们好不容易让他继续走，但这时四周传来奇怪的声音，像是咳嗽，却有节奏，更低沉，听起来几乎像昆虫在共鸣。当基地的灯光终于出现在视线里，他突然瞪大双眼，用颤抖的声音对我说：他说要你走快点，他不喜欢看你脖子上的疤。我的脖子确实有一道小小的疤，藏在衣领下，我根本没提过，也不可能被他看到。他话一说完，那奇怪的咳声就在我耳边响起，我差点吓得跳起来。我强装镇定，把他带回基地，但那一夜，我从未这么想离开那片森林。最后一件事，也是我觉得最怪的一件，我不知道别的搜救单位是不是也这样，但在我们这里，这件事大家都知道，却没人说。如果你问别的搜救员，他们或许明白你在说什么，但他们一定会闭口不谈，因为长官明令禁止。久而久之，我们都习惯了，甚至觉得那已经不算奇怪。每当我们深入森林30-40英里时，总会出现一样东西，那是一座楼梯，就像把某人家里的楼梯整个切下来，孤零零地放在森林中央。第一次看到时，我问同伴那是什么，他只是说别管它，很正常。之后我问了几个人，答案都一样。我原本想靠近看看，但被严厉警告，绝对不要靠近。现在我已经习惯了，每次看到它，我只会假装没看见，因为在那片森林里，不去看见，有时才是最安全的选择。谈到失踪人口，我手上的报案大约有一半都是这类案件，另一半则是救援任务。有人从悬崖跌落受伤，有人被火烧伤，你无法想象这种事发生的有多频繁，通常都是喝醉的孩子。有人被动物或昆虫咬伤或蛰伤。我们的队伍很紧密，里面有经验丰富的老手，对寻找失踪者的痕迹非常在行。正因如此，每次碰到那些完全找不到任何踪迹的案件，总会令人无比挫折。其中有一次，对我们所有人来说都特别令人不安。那次我们确实找到了一些线索，但它带来的疑问远比答案还要多。一名年长男子沿着一条人迹明显的小径独自践行，但他的妻子打来报告说，他应该回家的时间已经过了，却还没回来。据他说，他有癫痫病史，他担心他可能忘记吃药，在路上发作。别问我为什么他觉得自己可以单独出门，也别问为什么他没跟着去，我自己也无法理解。但这些问题其实到了某个阶段已经不重要了。有人失踪，而我的工作就是找到他。我们按标准搜索队形出动，很快就有老手发现迹象，显示那名男子偏离了小径。我们集合起来，沿着痕迹搜寻，呈扇形分布，确保覆盖尽可能多的区域。突然，对讲机传来指令，要我们所有人回到那位老手的位置。我们立刻折返，因为这通常意味着失踪者受了伤，需要全队协助才能安全救出。回到集合点时，那位老手正站在一棵树下，双手抱着头。我问他发生什么事，他指向树梢。我几乎不敢相信自己眼睛所见，一根拐杖悬挂在至少30英尺高的树枝上，拐杖把手上的小绳圈套在了树枝上，就这样悬着。那名男子不可能自己把它扔到那么高，而周围也没有任何迹象显示他仍在附近。我们朝树上呼喊，但显然树上没有人，我们只能困惑地互相对视，摸不着头绪。搜寻持续进行，但我们再也没有找到他。我们甚至带出警犬，但他们早在抵达这棵树之前就已经失去了气味。最终，搜寻被迫终止，因为还有其他紧急任务要处理，而且过了某个点，我们能做的也有限。
男子的妻子每天打电话来询问是否找到丈夫，看着他一次比一次更绝望，听得人心碎。我不确定为什么这个案件特别令人不安，也许只是因为事情的荒诞与难以置信，还有那些未解的疑问。这根拐杖到底是怎么出现在那里的？有人杀了他，然后把它当作某种怪异的奖品抛上去吗？我们竭尽全力寻找它，但一切就像被戏弄一般。即便多年过去，我们仍时不时提起这件事，心里总有一种挥之不去的寒意。失踪的孩子是最让人心碎的，不论他们在什么情况下消失，这种痛苦永远不会减轻。而我们最害怕的，永远是那些被找到时已经不在人世的孩子。虽然这种情况不常见，但确实会发生。David Politz 曾提过，搜救队常常在孩子不该出现，甚至不可能出现的地方找到他们。说实话，我听闻的比亲眼见到的还多，但我想分享一个亲身经历的案件，至今仍让我心神不宁。一位母亲带着3个孩子到公园里的一片小湖野餐，孩子分别6岁、5岁和3岁，她紧紧看着他们。据她说，从来不让孩子离开视线，而且当时四周也没有人，这点很重要。她收拾好东西，准备带孩子返回停车场。这片湖距离入口仅2英里，沿途都是明确的小径，要迷路几乎不可能，除非刻意偏离。孩子们走在他前面，忽然他听到背后小径上有脚步声，他回头的瞬间只有短短4秒，他5岁的儿子就消失了。他以为孩子只是偏离小径去方便，便问另外2个孩子他去哪儿了。2个孩子说，有一个长得很可怕的大人从树林里走出来，牵走了哥哥的手，把他带进树林里。剩下的2个孩子似乎没有受到惊吓。母亲事后说，他们好像被下了药，神情恍惚迷糊。母亲当然惊慌失措，拼命在周围寻找儿子，喊着他的名字。他甚至一度以为听到孩子回答他的声音。显然他无法盲目冲进树林，还要带着另外2个孩子，于是报了警。我们立刻出动，展开搜寻。整个搜寻过程跨越数英里，我们却连一点痕迹也找不到。警犬无法追到气味，没有衣物、被踩坏的灌木，甚至任何能证明孩子曾在此的痕迹。一度有人怀疑母亲，但很快就明白，她已经被整件事摧毁，精神完全崩溃。我们和志工花了数周搜寻，但最终不得不终止。然而，志工仍持续寻找。某天，无线电传来消息，有人发现了尸体，需要回收。我们获得了地点讯息，无人相信自己的耳朵，以为应该是另一个孩子。但当我们抵达现场，距孩子失踪地点约15英里，果然找到了我们一直寻找的孩子的尸体。自那之后，我无法理解这孩子究竟是怎么到那里去的，到现在也没有答案。当时一名志工偶然来到这区域，他想顺便检查那些没有人会注意的地方，也许尸体被弃置在那里。他走到一处高而崎岖的岩坡底部，爬到半山腰时发现了异样。透过望远镜，他看到一个小男孩的尸体被塞进岩缝中的小洞里。他认出孩子衣服的颜色，立刻明白这就是失踪的男孩。志工立即报告，我们接到指令出发。搬运孩子的尸体花了近1小时，没有一个人能相信自己眼前的景象。这孩子不仅距离出发地15英里，根本不可能自己爬上这个险峻的坡地。这坡道极其危险，即使是带着攀登装备的我们也难以行走。5岁的孩子完全不可能爬上去，这点我敢肯定。而且他身上没有任何擦伤，鞋子不见了，但双脚没有受伤，也不脏，看起来不像是被动物拖上去。从我们观察来看，他的死亡时间也不长。那片地方孩子已经失踪1个多月，但尸体看起来死去不超过1-2天。整件事诡异至极，是我接过的案件中最令人毛骨悚然的一次。后来验尸官判定孩子死于暴露过度，
应该是在我们找到他前的2天深夜冻死的，没有任何嫌疑人，也没有答案。直到现在，这仍是我见过最离奇、最难以理解的案件之一。我当见习员时接过的第一批任务之一，是寻找一个跟妈妈走散的4岁孩子。这种案件其实很明朗，我们知道一定能找到他。警犬沿着强烈的气味线索追踪，我们也看到明显迹象显示他就在附近。最后，我们在距离他最后被看见的地点大约半英里的莓果丛里找到了他。孩子甚至没意识到自己走得这么远。其中一位资深队员带回了孩子，我松了一口气，因为我对小孩真的很不在行，不知道该怎么陪他们，也很难和他们说话。回城时，我的训练员决定带我绕道去看一个热点，这里是我们过去常找到失踪者的地方。这是一片自然低洼地，靠近热门步道，人们通常会往下走，因为下坡比较容易。我们走了几英里，大约1小时左右抵达目的地。他一边带我绕着地区走，一边指出他过去找到人的地方。我的视线却被远处某样东西吸引。这片地距主停车场约8英里，虽然有些小路可以更近一点，但我们所在的是州立保护区，这意味着这里不能有任何商业或住宅开发，这里最多也就是火警观测塔，或者是流浪汉勉强搭建的临时避难所。但我看到的那东西有明显的直线边缘，而自然界几乎不会出现直线。我指给他看，但他没有说话，只是稍微落后，让我自己走过去检查。我走近大约20英尺，颈后的每根汗毛都竖了起来。那是一组楼梯，在这片他妈的树林中间，换到正常环境，这本是最普通不过的东西。普通的楼梯，米色地毯，大约10级台阶，但它不在房子里，显然不应该出现在这里，而就是这样矗立在林中。扶手旁没铺地毯，我可以看见木头的结构，这感觉就像电玩里的 bug。房子没完全生成，只剩楼梯孤零零地浮现在世界里。我站在那里，大脑拼命想理解眼前的景象。训练员走到我旁边，他只是若无其事地站着，看着楼梯，就像它是世界上最平常的东西。我问他，这他妈的东西怎么会在这里？他只是轻笑一声，习惯点，新手，你会看到很多这种的。我想更靠近，但他紧紧抓住我的手臂。我建议你别那么做。他的声音随意，但力道很大。我只能站在原地看着他。你会经常看到他们，但不要靠近，不要碰，也不要爬上去，就当作没看见。我想问更多，但他看我的眼神告诉我，最好别多问。之后，我们继续行程，这个话题再也没有被提起。但他说的没错，现在大约每第5次出勤，我都会遇到一组楼梯，有时离小径很近，可能2、3英里内，有时离20、30英里，几乎荒无人烟，只有在大范围搜寻或训练周末才会发现。楼梯状态通常不错，但有时看起来已在林中漂泊多里，种类各异，尺寸不同。我见过最大的一组，仿佛从世纪初的豪宅搬出来，至少10英尺宽，台阶高达15至20英尺。我试着和人讨论过，但得到的回应都和我训练员的一样，正常，别担心，不是什么大事，但不要靠近，不要爬上去。现在轮到新进的见习员问我，我也只给同样的回应。我实在不知该怎么解释，只能希望有一天能找到更合理的答案，但至今仍未发生。这则故事没那么诡异，更多的是令人心碎。冬末，一名年轻男子失踪。现实上，那时没人应该走那么远的步道。我们封闭了很多路段，但有些全年都开放，除非积雪非常厚。当时我们展开了搜寻行动，但地上积雪约有6英尺，那年雪特别厚，我们知道不太可能在春天融雪前找到它。果不其然，第一波大融雪时，有位登山客在主步道附近报告发现一具尸体。我们找到他时，他伏在一棵树底下的融雪堆里。
我立刻明白发生了什么事，那种恐惧几乎让我魂飞魄散。对经常滑雪或登山的人来说，应该很快就能猜到，积雪落下时，树枝下的积雪通常不会积得很厚。这种情况在冷杉树下最明显，因为它们的树冠呈现封闭伞状，于是树干周围就形成一个空间，里面充满松散的粉雪、空气和树枝，这就是所谓的树洞雪坑。如果你不知道要找什么，根本不容易发现。我们在游客中心立了大大的警告牌，每年积雪异常多时，总有人没看到，没当回事，而我们都在春天才得知悲剧发生。我猜想这名年轻男子可能徒步感到疲累，或者因深雪走路抽筋。他坐在树底，不知道有树洞雪坑，结果一滑就掉进去，脚朝上，周围的雪坍塌，把他埋住，他无法自救，最后窒息而亡。这种死亡称为雪线窒息，通常只会在积雪非常深时发生。即便6英尺的雪，如果姿势不对，也可能致命。最让我害怕的是想象他挣扎的样子，倒立在刺骨寒冷中，死得并不迅速，雪在他身上积成沉重、致密的堆，几乎不可能挣脱，呼吸越来越困难。他会明白自己正在窒息，我无法想象他最后的几秒钟在想什么，心中一定充满恐惧与无助。我那些不太喜欢户外的朋友，常常问我在执勤时有没有看过山羊人。很遗憾，或者该说幸运，我从没碰过那种事。最接近的，也只是那次黑眼男人的事件，但我其实什么都没看到。不过，有一次的经历有点类似，只是我不敢说那真是山羊人。那天我们接到通报，一位年长的妇人在步道上昏倒，需要人协助下山。我们赶到现场时，她的丈夫几乎崩溃，她跑，或该说踉跄地冲过来告诉我们，他刚才离开步道一小段路去看什么东西，结果妻子就在他背后突然尖叫。他赶回来时，他已经昏倒在地。我们把他固定在担架上，准备送下山。就在途中，他忽然醒来，然后又开始尖叫。我赶紧安抚他，问他到底发生了什么事。我记不清他的原话，但大意是这样。他说，她在原地等丈夫时，听见一种很奇怪的声音，像猫叫，但又不太对劲，她分不出哪里怪。她往前走了几步，试着听得更清楚，那声音似乎越来越近，越靠近，她就越不安，直到她终于发现问题出在哪里。这段我记得特别清楚，因为太诡异了，根本忘不了。她说，那不是猫，是一个男人。他一直在说喵喵喵喵，不是模仿，而是真的在讲这个字。可那声音又不像是人能发出来的，因为他的声音会发出一种嗡鸣的震动。我还以为是助听器坏了，但调整过后还是一样。那声音太糟了，让人起鸡皮疙瘩。他越来越近，但我完全看不见他。越靠近，我就越害怕。最后我看到有个模糊的身影从树林里出来，接下来的事我就不记得了。我听完只觉得莫名其妙，谁会在林子里一直对人喊喵喵喵？等他安全送下山后，我跟上级报告说想回现场查看，他批准了。我拿着无线电独自走回他昏倒的地方，那里一片安静，什么也没看到。我又往前走了1英里左右，准备折返时，决定稍微偏离步道，看看能否找到他说的方向。那时天色渐暗，我也不打算夜里单独留在山里，就打算第二天再查。但正当我准备回去时，远处传来声音。我停下脚步，对着空气喊：“这里有人吗？请表明身份。”声音没有靠近，也没有变大，但我听得很清楚，那是男人的声音，一成不变的语调，喃喃重复：“喵喵喵。”那声音怪得让人发毛，像《南方四剑客》里那个用电子喉咙说话的 Ned 一样，带着奇异的嗡鸣。我朝声音的方向走去，但无论怎么走，距离都没有变近。那声音像是从四面八方传来，
没有源头。最后，它慢慢消失在风里，只剩树林的低鸣。我回到游客中心之后，再也没收到类似的通报。即使我后来又去那片区域，也再没听过那样的声音。也许只是某个无聊的小孩在恶作剧，但就连我也不得不承认，那晚的事实在太诡异了。那是我刚从训练期结束后正式接到的第一个案件。那时我还很新，虽然在成为搜救员之前我就当过志工，对工作内容有些概念，但志工任务通常是等老手找到线索后，我们才进场搜索。而正式成为搜救官后，你会遇到各种状况，从动物攻击、失温到突发心脏病。那天的通报是在清晨，一对年轻夫妻在湖边的登山步道上报案。接电话时，男方几乎失控的哭喊，语无伦次，我们只能听见电话那头有个女人在尖叫，那种声音不像人在叫，更像某种被撕裂的野兽。当我们赶到现场时，看见那男人正紧紧抱着他的妻子，女人怀里也抱着什么东西，全身是血，发出撕心裂肺的惨叫。男人见到我们就疯了一样哀求，拜托救救他，救救他们。他一边哭一边指着怀里的东西。我们判断车辆无法开上山径，只能徒步救援。我问他太太能不能自己走，他摇头，歇斯底里地说，不是他要救，是他指住妻子怀中的东西。我走近，那女人不停地摇晃着怀里的东西，一边哭一边喊。我蹲下才看清她怀里抱着的是个婴儿，小小的身体被鲜血覆盖，头的一侧塌陷，满是抓痕。我愣住了，虽然我曾经见过尸体，但那一刻胃里一阵翻腾。我深吸气，转身去找一位资深队员，低声说，是个婴儿死了。他拍拍我的肩，说他来处理。我们花了1个多小时才让那位母亲松手。她哭喊着说，不能把孩子带走，只要让他抱着，他就会醒过来。最后医护人员赶到，把孩子送下山，但早已无能为力。医院的护士后来告诉我，那孩子当场就死了。事后我们才拼凑出整件事的经过。那对夫妻背着婴儿走在步道上，孩子在胸前吊带里哭闹，父亲将他抱出来哄，站在步道边缘俯瞰山谷。母亲走过去想靠近，却踩到松动的土，身体往前一栽，她撞上了丈夫的手。那一瞬间，孩子从怀里滑落，直接坠入20英尺下的岩地。父亲冲下去捡起孩子时，他的头已经歪向一边，没有呼吸。那孩子只有15个月大。这不是恶意，也不是疏忽，只是一连串偶然，在错误的1秒里接连发生。我那时才明白，真正让人恐惧的不是山里的黑暗，也不是尸体，而是那些毫无预兆却足以摧毁整个人生的意外。在我担任搜救员的这些年里，其实很少遇过动物攻击的案件。这片区域的野生动物不多，虽然有熊，但它们通常远离人迹。真正的目击事件极少，大多数时候我们见到的不过是郊狼、浣熊、臭鼬这类小动物。但有一种例外，驼鹿。而我得说，驼鹿真是他妈的恶魔，他们会毫无理由地追赶任何东西，只要你挡在母鹿和它的小鹿之间，那就等着被踩扁吧。那种体型在近距离看时，比你想象的还要巨大，还要疯狂。我记得最滑稽的一次，是接到通报说有个男人被一头巨大的公驼鹿追着跑，最后被逼得爬上树。我们花了将近1个小时才把他救下来。那家伙脚还没站稳，就满脸惊魂未定地喘着气，对我说，靠，那东西近看起来也太大了吧。虽然那不算什么恐怖事件，但到现在我们提起那天都还会笑，只是笑声里多少还带着一点被那东西盯上的后怕。老实说，我根本不明白自己怎么会忘了这个故事，因为它是我从业以来最恐怖的一次经历。也许是我刻意想把它埋在记忆里太久，以至于它不再那么容易浮现。毕竟
当一个常年在森林里工作的人，最怕的不是危险，而是害怕独处本身。一旦你开始害怕孤单，就再也无法在荒野里生存。所以当遇到这种事，多数人选择遗忘。只是这一次，我忘不了。这是唯一让我曾经认真怀疑这份工作是否真的适合我的事件。那大约发生在春天快结束的时候，那是一通典型的失踪儿童通报。一名4岁女孩从家人的露营地走失，已经失踪2个多小时。她的父母完全崩溃，一再重复着所有父母都会说的话：她不会乱跑的，她一向很乖，从没这样过。我们安抚他们，说会全力寻找，接着按照标准程序分组展开搜索。我和一位熟识的同伴同行，一路上我们边走边闲聊，语气平静，像是在执行例行任务。听起来冷血，但只要在这行待得够久，你就会变得麻木，那是种必要的防御机制。我们搜寻了约2小时，已经远超女孩可能到达的范围。正穿过一个小山谷时，我们俩突然同时停下。那一瞬间，空气仿佛被抽空，耳膜啪的一声弹开，我感觉自己好像瞬间下坠了10英尺。我正想开口问他是否也感觉到，下一秒，那声音来了。那是我这辈子听过最巨大的声响，像是货运列车从4面8方碾压而来，甚至从头顶与地底同时传出，震耳欲聋。我同伴在吼什么，我完全听不见，只能看到他惊恐地张着嘴。我们环顾四周，却什么都没看到。我第一个念头是山崩，但我们附近根本没有悬崖，而且若真是山崩，我们早就被吞没了。那声音持续了许久，直到某一刻，忽然如同有人切断开关，全静了。林子里恢复了诡异的宁静，虫鸣声一点一滴回来。我开口问他，刚刚那是什么鬼东西？他只是摇头。我拿起对讲机，问其他小组有没有听到那声末日巨响，但没有人回报任何异常。尽管我们彼此距离其实只在能互相喊到的位置，我和他互看一眼，只能苦笑，继续前进。1个小时后，仍无女孩的下落。按理说天黑后我们应该撤回，但因为毫无线索，几个人包括我和他决定继续搜。夜里的森林很冷，我们每隔几分钟就呼喊他的名字。虽然我从来不特别喜欢小孩，但想到一个4岁的孩子孤身在这片黑暗里，那画面让我背脊发凉。午夜前后，我们决定折返。就在半路时，我同伴忽然停下，把手电筒照向右边的枯树丛。我问他是不是听到了什么，他只是压低声音说：“先别说话，听。”我静下来，远处传来微弱的哭声，那是小孩的哭声。我们呼喊女孩的名字，但回应的只有那一段断续的啜泣，声音微弱、遥远，却牵引着我们往前走。当我们绕过那片枯林时，我心里忽然升起一种莫名的恐惧。我告诉他不对劲，他也说他有同样的感觉。我们停下脚步，再次喊他的名字。这一次，我们同时明白过来，那哭声在重复，同样的哽咽，同样的呜咽，同样的吸气声，一模一样的节奏，毫无变化，像是有人在反复播放一段录音。我们谁都没再说话，只转身拼命往回跑。那是我这辈子唯一一次真正崩溃失控，因为我知道那声音不是人。回到集合点后，我们问其他组有没有听到什么奇怪的声音，没有人知道我们在说什么。这件事看似没有高潮，却让我噩梦连连。那晚之后，我再也不轻易一个人进山。至于那个女孩，我们从未找到任何踪迹，她就那样消失在森林里，像是被什么东西取代了一样。在我执行过的所有失踪案件中，真正完全消失，没有尸体，没有线索的，只占极少数。但有时找到遗体，反而留下更多诡异的问题。接下来这几具找到的尸体，在我们队里被称作最诡异的发现。一名少年
他的遗骸在失踪将近1年后被找到，我们只找到他的头颅上半部、2根指骨，还有那台相机，距离他最后出现的地点足足有40英里。可惜那台相机已经完全损毁。另一名老年男子的骨盆在他失踪1个月后被发现，只剩那一部分，其他什么都没有。一名2岁男童的下颚与右脚被发现在公园南部山脊最高峰上，没有人能解释他是怎么爬上那里的。一名10岁患有唐氏症的女孩被找到时距离失踪地将近20英里，她死于失温，时间大约在失踪3周后。奇怪的是，她的衣服几乎完好，除了鞋子与外套。在她的胃里验出浆果与熟肉，法医说那看起来像是有人在照顾她，但从未找到任何嫌疑人。一名1岁婴儿的遗体在失踪1周后被发现于一棵中空树干内，距离他最后被看到的地方有10英里。他的胃里有新鲜的牛奶，但舌头不见了。还有一名3岁女孩的单节脊椎与右膝盖骨在积雪中被找到，距离他一家去年夏天露营的地点近20英里。接下来是我朋友告诉我的几个故事。我记得你们都对那楼梯感兴趣，而你们运气不错，他比我更接近过那些东西。虽然他也无法解释那些楼梯是什么，但他见得比我多。我的朋友是一名搜救官，至今大约7年了。他从大学3年级就开始参与这份工作。第一次遇到那种楼梯时，经历也和我几乎一样。他的教官当时也给了他同样的警告，绝对不要靠近，不要碰，也不要爬上去。在第1年里，他乖乖照做，但人性总是敌不过好奇。有一次出勤时，他没忍住，脱离队伍，想亲眼看看那些楼梯。那是在一名少女失踪的地区，距离她最后被看到的小径大约10英里。警犬正沿着气味搜寻，他则落在队伍后面。这时，他在左侧的林间看见一座楼梯，那楼梯看起来就像刚盖好的新房子里的那种，铺着洁白无瑕的地毯，一尘不染。他说自己走近时，什么异样都没有感觉到，没有诡异的声音，没有头晕，也没有耳鸣。他原本还以为自己会立刻流血倒地，但什么都没发生。唯一奇怪的是，那阶梯上连一点灰尘、树叶都没有。不仅如此，四周也没有动物或昆虫的痕迹，不像是他们避开那里，更像是那片森林本就被掏空，死寂无声。他伸手摸了摸街面，只有新地毯那种微黏的触感。确认对讲机开着，他开始慢慢往上爬。他说那一刻非常恐怖，因为整个部门对这些楼梯的禁忌传说太多，他根本不知道会发生什么。他半开玩笑地说，一半的他以为自己会被传送到另一个维度，另一半则在等飞碟从天上降下来。但他平安到达顶端，没事，只是站在那里俯瞰四周，直到那股星星不该在这里的感觉星星开始爬上心头。那感觉就像你误闯进政府机关里的禁区，随时可能有人冲出来对着你后脑开一枪。他想甩掉那种感觉，但它愈来愈强烈。然后他意识到他听不见任何声音了，森林的声音消失了，风声、虫鸣，甚至他自己的呼吸声全都消失。那不是安静，而是一种诡异、压迫、近乎躁鸣般的寂静。他慌了，立刻往下走，回到搜救队伍中，什么也没说。直到那天任务结束后，他回到搜救中心，教官正在等他。对方脸色阴沉，怒气明显。在他开口前，教官直接说：“你上去了，对吧？”那语气不是疑问句。他愣了，问教官怎么知道。教官只是摇头，因为我们没找到他。狗失去了气味。他问：“那和我有什么关系？”教官问他：“你在楼梯上待了多久？”他说：“不到1分钟。”教官的脸变得像死人一样空洞，冷冷地说：“再让我知道你碰过那种楼梯，你就被开除，立刻。”然后转身离开。此后，无论他怎么问，
教官再也没提过那件事。他后来参与了许多失踪案件，有些人永远没有任何下落。我曾提起 David Police 的那些记录案例，他说那些故事几乎都是真的。大多数情况下，如果没在第一时间找到人，就再也找不到，要不就是几周、几个月、几年后，突然在根本不可能抵达的地方被发现。其中一件特别令他印象深刻的是一名5岁患有严重智能障碍的男孩。那个小男孩是在深秋时消失的，除了智能障碍，他也有明显的身体残疾。他的父母一再强调，他不可能自己消失，根本不可能，一定是有人带走了他。我朋友说，那次搜救持续了好几周，范围扩大到数英里之外，但就像那孩子从未存在过一样，连气味都没有，连他消失的野餐地点，警犬都闻不到任何残留的气味。警方一度怀疑是父母作案，但那对父母明显悲痛欲绝，完全不像是演的。最终，搜救在1个月后结束。整个冬天，人们渐渐忘了这起事件，直到几个月后的一次雪地训练，我朋友在山上发现了某个东西。远远的，他看见雪里有什么东西凸起，走近后才发现，那是一件结冻的衬衫。他一眼就认出来，那是那孩子的衣服，因为上面有特别的图案。20码外，他找到了尸体，孩子半埋在雪里，身体蜷缩着。我朋友说，那尸体不可能已经死了3个月，从状态看，顶多只死了几天。孩子的手臂紧紧抱着什么东西，还拨开积雪，看清那东西时，整个人都僵住了。那是一大块冰，粗糙的雕成人的形状。孩子紧紧抱着他，胸口与双手因长时间接触冰块而严重冻伤，即使尸体部分腐化，也仍能看出痕迹。他立刻用无线电呼叫队伍，众人将尸体抬下山。但在回程途中，他脑中只有一个念头，这根本不可能，那孩子不可能在山里独自活3个月，也不可能凭自己的身体状况走50英里，最后出现在那座山顶。而更诡异的是，法医报告指出，孩子的胃和肠道里完全是空的，没有食物，没有水，连一丝残渣都没有。我朋友说，就像有人把他从世界上拿走，冻结起来，几个月后又把他放回山上，任他在寒风中慢慢死去。他说，那一幕至今都还在梦里出现。最后一个故事发生在不久前，大概几个月前的事。那天，他们外出执行任务，调查最近几天出现的山尸目击事件，这是例行工作之一。当园区有野兽出没的回报，我们必须先去侦查现场，确认情况后封闭步道，避免民众误入。那天傍晚，天色渐暗，我朋友独自在一片浓密的森林里前进。忽然，他听到远方传来女人尖叫的声音，但他立刻冷静下来，因为所有在山区待久的人都知道，山狮的尖叫声和女人被杀时的惨叫几乎一模一样，刺耳、凄厉，让人头皮发麻，但并不罕见。他用无线电回报说听到疑似山狮的叫声，打算再往前探查一下，确定它的活动范围。之后，那声音又响了2、3次，方向几乎一样。他推测那大概就是他的领地边界，正准备折返。就在这时，又一声尖叫，近在咫尺，距离他不到10公尺。那声音几乎是在他耳边炸开，他整个人吓得心跳狂乱。他立刻往回走，脚步越来越快，因为他很清楚，若真遇上山狮，可能下一秒就会被撕开喉咙。他快步走上主径，尖叫声却一路尾随，像是什么东西在林中跟着他跑。他忍不住加速成小跑，直到离营地大约1英里时，声音忽然消失。他停下来，气喘如牛，忍不住回头看看。夜色几乎已完全吞没森林，但他看到，在小径的转角前方，有个男人的身影。他举起手电筒喊话，
这里是封闭区，请你回到游客中心。那身影一动不动地站着，我朋友皱眉，往前走了几步，距离拉近到大约10公尺时，那个人迈出了一步，但那不是走一步，而是不可能存在的人类步幅，像是整个身体被拉长，滑行般跨过地面。接着那声尖叫再次响起，近得仿佛就在眼前。我朋友连一句话都没说，转身就跑，用尽全力冲回营地，一路上不敢回头，直到冲进作业区，那尖叫声才渐渐远去，回到了森林深处。后来他什么都没告诉其他人，只简单的说那一带有山狮出没，路线要封起来，等找到他再开放。